玉里镇及富里乡的金针花季在八月即将到来，面对疫情持续警戒，虽然今天开始微解封，但是金针花的销路还是受到影响。花莲县政府农业处、玉溪农会以及富里农会共商要帮金针花农网络推销金针花礼盒，不过却看不到金针花农脸上露出笑容，因为他们担心八月如果完全解封后，青年族群没打疫苗又上山，恐怕会把病毒带上来。每到八月，正是花莲赤客山以及六十担山的金针花盛开季节，每年赏花人潮都挤爆了这两座金针山。疫情三级警戒，民众在家观怕了，非常期待花季的到来，可以上山来解放自己。当然还是会有期待啊，毕竟这边这么漂亮。游客超想上山赏花解放自己，但是金针农友却担心年轻族群又还没有施打疫苗，他们到时上山来赏花游玩会将病毒带上来。孩子都没住，孩子都现在出门花季是都孩子出门在较多嘛，我们都少年较多啊，少年较多来说，你少年他的抵抗力较高，少年有到的时候他还没发作，他来到这也是喂个规个大细人拢喂袂着啊！金针农不只是担心年轻族群不好掌控，也会担心金针产品的销售通路问题。现场购买的部分，可能那个购买力，就是因为没有游客上来嘛，那也会担心说没有游客上来的话，就是现场销售的那个成绩，可能就店家可能都会销售量会下滑。还好花莲县政府农业处以及玉溪农会、富里农会共商要帮金针农来网路推销金针农礼盒的振兴策略，并且严控管制上山游客的数量。产品箱目前有集合了11家的农友有类似的产品哦，所以他可以透过网站来做一个订购。那目前他们的定价大概是1000块钱，好，那等于说你来购买的时候就可以一次买到赤客山上面的所有的产品这样。后疫情时代，农产品销售已经转型，花莲金针花季也面临转型的必要，未来将协助社区组合山上农家特色农产品或是体验游程，创造故事性的行销，增加金针农的收入。记者高双双，布里玉里采访报道。